上面是他女儿。哦，是吗？哎，我们之前呢、啊、去垦丁的时候，有去那个台电南部展示馆啊，我记得有去两次哦，看到他有种很熟悉的感觉。但是我现在不是在南部，我们现在在北部哎，这里在和二塔。啊，不是，这里是台电北部展示馆哎，耶！我总算来了。终于踏足到这边了，对，我们赶快去参观吧，带小朋友进去玩了 ，Go！ 哇，这里也太舒服了吧！台电北部展示馆的停车场就在它的馆的旁边而已哦。然后你来到这里呢，如果你吃海鲜啊，去渔港那边逛逛啊，买一些海鲜之后，你也可以顺游到这里哦，室内的，进来吧。这个机器人怎么了？他手上的灯会变色哎。Hello。变色。他一进来啊，一楼正前方就是一个反应炉的展示品。这个就是我们核电发电的时候它的反应炉。大模型就是核能发电里最重要的设备之一，反应炉。发电故事的重要主角哦，你的速度。先逛逛一楼展区吧，他介绍发电的过程哦，告诉我们电怎么来的。这个是核分裂的过程哦。这里还有一个台电核能发电总量。所以我们发的这个单位是亿度哦，超多的。目前我们所在的位置就是核二厂，穿透力的游戏。哇，二楼有看到什么吗？没有看到什么，你看到还没开始就对。对，走，逛逛。我们看到什么？地热。展示展在这里。哎，这是台湾哎。是北部展示馆，不是南部啦。这是台湾哎。现在在考试呢。实在太凉了，你进来就不想动，坐在这里好舒服。而且这是一个室内的场馆，就比较不受天气影响。地球变火球，温室效应，这里再介绍一些温室效应造成的那个灾害哦。电力吸血鬼，什么最耗电呢？是否有找到最耗电的吗？上面还有两个。哎，电冷气没有那么带电，没有那么耗电。哪一个？全关掉就是最省电的，是吗？低碳社区，低碳生活。欢迎盏灯，节能减碳有一套。这里介绍我们生活中可能遇到的各种不同的灯哦，然后再介绍说它省电的比例啊。好，来这边看看什么灯最省电呢？然后这里还有很多的互动小游戏哦。你有看到中间那个板子吗？你要往上，太阳的方向，你懂吗？对，对，这样才有充到电哦。喜欢谁？爸爸。喜欢爸爸？好，拜拜。就不用问了，就走啦。伤心的妈妈。哈哈哈哈。哎，刚刚好像有广播那个有 3D 体验呢，我们赶快去看吧。快乐小乐园 3D 的，他发给我们眼镜。看一下播放时间，现在正好要开始，进来吧。哇。
可以来这边看 3D 眼镜。我们刚刚看这个快乐鸟乐园哦，很多鸟，小鸟在里面飞。航航，你刚刚有没有看到小鸟在飞？有。那你觉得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好看。好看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看到这个好看。对，他超喜欢这只鸟的哦。是啊，这个台电北部展示馆呢，蛮富有教育意义的哟。然后呢，虽然说跟南部的规模比较起来，这里是小一点啦，也没有那么多比较好玩的游乐设施，但是我觉得来这里走一趟也是很不错的哟。这里是台电北部展示馆，我们是你分享 SS Family， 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小铃铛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